财政部北区国税局新庄及诊所，为了呼吁民众拒买私列烟，防治烟品税捐逃漏，特别在中港大排中港广场举办了拒绝私烟的践行活动。财政部北区国税局新庄稽侦所为了呼吁民众拒买私列烟，防治烟品税捐逃漏，在新庄中港大排中港广场特举办拒绝私烟的践行活动。那个私烟猖獗，烟税是那个充作那个国家长期照护的那个主要来源，请各位好朋友拒绝私烟。拒绝私烟采取践行活动，其实也就呼吁大家为健康着想，尽量少抽烟。同时为了呼吁大家购物索取统一发票，这一次的践行活动新庄稽侦所也为民众准备了多样好礼兑换。我们办这个活动可以利用两张发票，不管是云端发票还是一般的纸本发票，用两张发票就可以换一个参加券，在走完行程践行完十分钟之后就可以换一个好礼发票，也可以换另外一个精美的宣导品。现场还有拒绝私列烟健康到顶点的防治烟品租税藏事宣导，只要答对同样可换宣导品。民众如有发现私烟，亦可拨打免费检举专线0800867890，一起为国家长照收入来源来努力。以上新闻记者林正杰新庄采访报道。